陕西省西安市东南方有一片宽阔的黄土台原，它的名字叫白鹿原。著名作家陈忠实的小说《白鹿原》讲述的就是这片土地上的往事。或许是因为这片土地太过特殊，所以不仅孕育出了传奇的故事，还屡屡被中国古代帝王看中。但这一次，有关白鹿原的传奇却是从美国开始的。2002年3月19日，一个平静如常的上午，人们步履匆匆地穿梭在华盛顿的楼宇间，新的一天开始了。中国驻美国大使馆的工作人员突然接到一份国际刑警组织中国国家中心局的紧急通报，一年前西安的窦皇后墓被盗掘，墓内裸体陶俑等文物被盗，其中有6件已被走私出境。第二天上午10点，一场东方艺术品拍卖会将要举行，拍卖品中就有那6件被盗的陶俑。通报提到的窦皇后墓，其实叫窦皇后陵，外形如覆斗，就位于陕西省西安市白鹿原上。窦皇后是汉文帝的妻子，汉景帝的母亲，亲身辅佐过2代汉朝君主，她的陵墓绝对属于高等级墓葬。大洋彼岸，接到消息的使馆官员被惊出一身冷汗，因为此时距离拍卖会开始不到24小时。尽管中美双方海关此前已建立起合作关系，但凭着几页从国内发来的传真，要想在短时间内说服美国海关采取扣押行动，难度可想而知。千钧一发之际，要想阻止拍卖，只能从拍卖行入手。大使馆呢，经过当时的努力呢，就在拍卖前的10分钟，赶在这个前10分钟，通过一些工作，然后呢，把这6件陶俑呢，从拍卖的这个名单里这个取了出来。事后，中方工作人员用相机拍下了这6件西汉陶俑的照片。他们曾陪伴西汉皇族藏身地下2000多年，又经历疯狂盗掘和数次易手后流落异国。6件来自中国的陶俑虽然在拍卖前10分钟被紧急叫停，但要追回还有太多的路要走。当时我们的大使馆给拍卖行打招呼，就是说这批东西呢是这个陕西的，应该交还，按照国际法应该交还。当时呢，这个美国方面呢就提出了一系列的问题，就问这个东西你为什么你们说它是中国西汉的，是陕西这边过来的。然后呢，这个
包括从这个被盗的情况，一直到陶俑的年代、制作方法等等，提出了一系列的问题，要求中国政府这边这个全面的做答复。当时的焦南风是原陕西省考古研究所所长，曾任秦汉研究室主任、杨陵考古队队长，并先后主持过多项秦汉大型陵墓的考古勘察和发掘工作。美国海关提出的问题将由他来解答。我的任务是当时就是系列的回答当时美国方面提出的关于陶俑年代、出土地点、分布范围等11个问题。2002年7月9日，美国海关正式致函国际刑警组织中国国家中心局，要求中方提供证明该批文物的相关材料，并回答美国海关提出的11个问题。1982年以来，焦南风一直致力于秦汉帝王陵的研究工作，在考古发掘与浩瀚史籍中复原着帝国的地下图景。但这一次，他所面临的问题，却是有关中国文物的追缴。大洋彼岸的纽约，6件来自中国西汉的文物等待着回乡。远在西安的焦南风正在直面美方提出的问题，每一个细节都要给出准确证据。大概我有1天多时间吧，将近2天，我就这个没有去工地，然后我就待在房子里，就回答这个问题。除了焦南风在回答美方的11个专业问题外，还有一些工作要由西安警方协助完成，其中涉及文物被盗现场照片、勘查报告、罪犯问讯笔录、证人证言、专家鉴定意见和中国文物保护法律制度等相关材料。其实，西安警方的行动早已展开。1年前，白鹿原上连续发生了3次离奇的盗墓案。经过缜密侦查，盗墓者很快就被抓获。远在美国的6件西汉陶俑，就是当时盗墓后的赃物。只是，盗墓的地点虽在白鹿原上，但却没有任何地面标志。当时发现的时候是在霸陵窦皇后陵的，大概在东南800米左右的地方发现了盗洞。也就是说，被盗的墓葬并不是窦皇后陵。中国古代墓葬大多会有封土作为标志，在平坦开阔的白鹿原上，窦皇后陵在很远处就能望见，而被盗的这座墓葬却没有任何封土，这让考古工作者感到好奇。这个盗洞发现以后呢，当时在这以后，西安市考古研究院的同志呢，就在这个位置上经过勘探。很快，原西安市文物保护考古所开始了前期勘探工作。那年，张祥宇刚参加工作不久，接到任务后，他立刻前往白鹿原。
面对这座没有封土的墓葬，勘探工作越是深入，考古队员越是感到不可思议。以这为开始，大规模在这个地区，在这个区域进行调查勘探。其实勘探完以后啊，其实当时是非常震惊的呀。最初的震惊来自这座墓葬的宏大，它的规模完全出乎大家的意料。不是一个墓道，是四个墓道，而且东侧的墓道达到120米长。它的墓室的边长呢是70米左右。这个大墓有多大呢？开口75米，一个方形的坑。这个大型墓葬呢，这个亚字形，中国古代呢，这个在当时发现的呢，大概就是最大的，这个墓室最大的墓葬。中国古代墓葬有着严格的等级划分，墓道数量的多寡代表着墓主人生前的身份地位。所谓亚字形墓，首先要有四条长墓道，因其形如繁体字中的亚字，被称作亚字形墓。亚字形墓始建于商代晚期，这种墓葬但凡出现，必定规模宏大，气势非凡。考古工作者曾在安阳殷墟侯家庄西北岗王陵区发现过8座亚字形墓，研究者推测这是非商王墓属的大墓。2005年，为配合原西安财经学院长安校区的建设，神和园战国秦陵园遗址被发现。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的工作人员在陵园中心发现了一座亚字形大墓，整个陵园是迄今为止发掘过的规模最大的战国秦陵园遗址。然而，白鹿原上的惊喜还没有结束。当考古队员正准备在大墓的西北侧搭建工棚，对墓葬进行长期考察时，却意外勘探出了数量巨大的陪葬坑。周围呢，发现了70多个陪葬坑。当时我们很震惊啊！大量的这个，排列非常规整，就是这种向心式排列的大量的陪葬坑。那它的级别显然应该说很明确的。陪葬坑是古代高级墓葬用于埋葬陪葬器具的墓葬设施。视死如是生的古人相信，他们在死后还可以继续使用这些器物。墓主人身份地位越高，陪葬坑的数量越多，种类也越齐全。考古人员非常惊讶，是什么样的墓主人能拥有数量如此众多的陪葬坑呢？亚字形墓葬，四条墓道，墓室边长70多米，超过70座陪葬坑。专家们判断，白鹿原上这座超级大墓的主人身份必定非同一般。根据发现地最小地名的命名方式，文物部门将这座墓葬命名为江村大墓。黄土之下的江村大墓，墓葬形制如此之大，为何地面上却没有任何标志呢？它的主人又会是谁呢？与此同时，西安警方也有了阶段性突破。盗墓者被抓获时，已有300多件文物被转手。在随后的追剿中，办案民警仅找回了34件陶俑。
但这仅有的34件陶俑却让考古专家十分欣喜。因为在这以前呢，西汉出了大量的陶俑，实际上此类的陶俑呢，这个在这个汉景帝杨陵出的数量非常多。在西安市以北约20千米，陕西省咸阳市张家湾村北的咸阳峦上，坐落着西汉第四位皇帝汉景帝刘启与皇后的合葬墓汉阳陵。1998年，考古队在汉阳陵勘探出81座陪葬坑，坑中整齐地放置着各种陶俑名器。江村大墓被盗陶俑与汉景帝杨陵出土的陶俑十分相似。在西安市以西约35千米，陕西省兴平市南卫镇茂陵村也有一座高大的土丘，它的主人是汉武帝刘彻。1981年，茂陵考古开启，原陕西省考古研究所在这里勘探出119座陪葬坑，并在一座陪葬墓中也发现了大量陶俑。江村大墓的陶俑与汉武帝茂陵的陶俑也十分相似，与两位汉朝皇帝陪葬的陶俑如此相似，江村大墓的主人会是谁呢？疑问还未解答时，一个细节被发现。包括汉武帝茂陵呀，这些都有这样的陶俑，但是这些陶俑呢，当时呢都是这个没有黑色的。黑色的陶俑的确不常见，黑色的头，黑色的躯干，黑色的腿，周身如漆一般的黑色为这些陶俑附上了一层神秘色彩。仔细观察却发现他们的面貌清晰可辨，神情活灵活现。但陶俑为何是黑色的？是制作者有意为之，还是另有其他什么原因？很快，西安文物保护修复中心对其中的4件陶俑进行了科学测试。热释光年代测定能确定陶俑制作的年代或最后受热时间。 X 光照相分析能确定陶俑的内部状况及制作特征。显微分析可以观察陶俑微观结构特征。 X 射线衍射分析和电镜能谱分析能够确定陶俑胎体及表面附着物的元素成分。红外光谱分析可以确定陶俑表面颜料的成分。多种科学检测方法为陶俑鉴别提供了全面立体的信息。也因此，考古专家最终探查到这些陶俑黑色的秘密。这批陶俑在出土前呢，埋到墓里以后，大概墓葬里起火，这批黑色的颜色呢，是在火烧的过程中烟熏形成的黑色的这种碳迹，还有一些烧的这个灰烬渣子这些东西。这批陶俑呢，应该就是说，首先呢，它是在墓葬里埋葬的，后来遇到大火烟熏，变成了黑色的陶俑。原来是因为墓葬中的一场大火，
使这些陶俑原有的颜色被覆盖，在表面形成了一层均匀的黑色。你把它仔细的观察的时候，发现原来陶俑的那个浮色的那层上的那层颜色，在这个黑胎以下。另外的，它的好多这个断裂的那个断茬的这位置上呢，也是黑色的，受到了熏的。如果当年制作的话，如果制作是黑俑的话，它应该是光表面有，它里边不会有黑色。陶俑不会说话，但却在寂静黄土下默默见证着一切。一场大火改变了他们的肤色，数次盗墓又让他们流落四方，真相就此水落石出。只是他们的主人会是谁呢？陶俑战国时代就已出现，后来演变成替代人殉的随葬品。因墓主人的身份地位不同，随葬的陶俑在数量和形态上也有区别。当初这些陶俑的制作极为用心，仔细观察甚至能看出他们的性别。但问题同时出现，既然能细致地刻画出陶俑的性别，制作者为何却让他们赤身裸体？汉代陵墓出土的陶俑分成第一个分成两大类，两大类的一类就是那种你们看过的兵马俑的那种，它的衣服、帽子这种各种装饰都是和身体一起这个磨制雕塑成型的，我们把它叫做素衣式陶俑。最具代表性的素衣式陶俑当属秦始皇兵马俑，他们的衣服、帽子以及各种装饰都是和身体一同雕塑成型。而这些赤身裸体的陶俑被称为着衣式陶俑，它是磨制成大概一个三个部分。头一部分，然后身子一部分，腿一部分，然后呢磨制好以后又把它粘接起来，烘干了又然后呢又上颜色，上了颜色呢以后呢又用木头制作成他的胳膊和手，然后安装起来，最后呢在外边呢穿上丝质的或者麻质的这种纺织品做的衣服。原来在制作工艺上，着衣式陶俑要更加精美复杂。只是在深埋地下2000多年之后，着衣式陶俑最初所穿的衣物和用木头制作的手臂都已腐朽殆尽，如今只留下一个裸体的形态。裸体陶俑，也就是说这种着衣式陶俑的级别比素衣式陶俑的级别要高。这样的裸体陶俑呢，除了西汉的皇帝陵以外，到目前为止呢只有几座墓里出现。也就是说这种裸体式的这种陶俑实际上是西汉皇室和高等级贵族墓葬随葬的专用品，别人是不能用的。陶俑出自西汉高等级陵墓，他们的主人会是谁呢？人们对此充满了好奇，却一直没有定论。2002年，中国国家文物局按程序
将胶南风和相关部门的回复传给了美国海关。2003年6月17日，美国东部时间下午3时，中国西汉文物交接仪式在中国驻纽约总领事馆举行，美方正式将6件西汉陶俑交还给中国大使。第二天，这些陶俑就启程返乡。此时，距离当初的那场拍卖会已过去1年0.3个月，距离白鹿原上的那几次盗墓案也已过去2年多。远离故土的金黄在此刻烟消云散，颠沛流离的旅途终于结束。只是，他们的主人到底是谁呢？这个墓呢，是个亚字形的大墓，不是皇帝，就是皇后，只能是这个级别。墓主人不是皇帝，就是皇后。考古工作者顺着亚字形大墓的线索进行分析，在白鹿原上，的确有2座皇后的陵墓。北边一座是窦皇后陵，南边一座是薄太后陵。这2座陵墓的主人都与一个名叫刘恒的皇帝有关。刘恒，汉文帝，汉朝第3位皇帝。薄太后是汉文帝刘恒的母亲，窦皇后是汉文帝刘恒的皇后。那么，白鹿原江村大墓的主人是否就是汉文帝刘恒？汉文帝的皇后窦皇后呢，就在他的身边附近啊。他们之间的间距呢，只有，就是如果说是算墓室到墓室的边长呢，这个大概只有500-600米啊。如果说陵园到陵园的话，那更近了。而这个窦皇后呢，是汉文帝的皇后，薄太后是汉文帝的母亲啊。她呢，刚好在这两者的中间。如果是一个三角的话，她是另外一个角啊。这个位置就非常特殊啊。这个就表明呢，跟这两个人呢，就是薄太后和窦皇后呢，是有特殊关系的人啊。要不然的话，这个位置是一般人是葬不到这儿来的。马永莹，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研究员。长期从事汉代帝陵的发掘和研究工作。在马永莹勾勒的这个特殊三角形中，一角是汉文帝的母亲薄太后陵，另一角是汉文帝的皇后窦皇后陵，最后的一角江村大墓应该就是汉文帝的陵墓霸陵。西汉初期，汉帝国刚刚结束长期战乱，社会经济凋敝，人口减少。刘恒即位后励精图治，兴修水利，厉行节俭朴素，对内实现了国家强盛，对待匈奴采用和亲止战的方式，营造安定团结、休养生息的政治局面。汉文帝本人呢，他其实做出了很大的推动社会历史发展的进步的这样的贡献。现在大家妇孺皆知、津津乐道的就是他啥呢？就是废除肉刑啊，他废除了非常残酷的那个肉刑啊。古代的时候有这个砍胳膊、这个砍腿啊、削鼻子。这种肉刑非常残酷啊，他呢废除了肉刑啊，减轻刑法，这就是一个社会的进步啊。另外一个的话，他呢减轻赋税啊，减轻徭役，就是实行宽松的统治。刘恒去世后被追谥为文帝，
汉文帝与他的儿子汉景帝共同缔造出汉朝初年经济文化飞速发展的太平盛世，史称文景之治，也为后来汉武帝实现大一统的鼎盛局面打下了坚实的基础。查阅史料，一些隐藏的证据也将江村大墓的主人指向汉文帝。史记记载，汉文帝临终前曾留下遗诏，要求自己死后不许把金银珠宝埋入地宫，陪葬器皿一律使用瓦器，并且不见封土，尽一切可能做到节省。相较于薄太后与窦皇后陵墓高大的封土，江村大墓正是一座没有封土的大墓葬。这个曾一直困扰考古队员的奇怪葬制，终于在史料中得到解答。公元前157年农历6月初1，汉文帝刘恒在未央宫逝世，享年47岁。在遗诏中，他留下这样一段话：我知道，天下万物都会死亡，死亡是天地的常理，也是万物的自然规则，没什么值得特别悲哀的。现在这个时代，人们都乐于生而厌恶死，有人为了厚葬而破产，有人为了扶丧尽孝而损害身体健康，我很不赞成这些做法。从今天没有封西安、长安、古都，历史的来路中，这座古城有繁华，也有悲怆。每逢王朝更迭，便有兵临城下。闻道长安似一齐，百年世事无甚悲。古迹惨遭损毁，有关城市历史的记述也常常缺失。公元1296年，元代方志学家骆天香看到此景，决心为长安编写一部新的志书。骆天香遍览前人著述，实地探访长安古迹，搜集考证，最终完成了这本类编《长安志》。这本讲述古代长安城市变迁的志书，记载了从西周至金元2000多年间长安城的地理人文变迁史。但是在700多年后，有人却认为他把一些内容写错了。咱们要认真分析的话，它是不符合逻辑的啊，不符合一般的规律的。马永莹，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研究员，长期从事西汉帝陵考古研究，曾参与汉高祖长陵、汉景帝杨陵、汉武帝茂陵等考古工作。司马迁的《史记》，还有东汉班固编写的这个《汉书》，都没有记载。距离这个汉王朝灭亡1000多年以后的元代呢，反倒出现了具体的地点。历史的两端，考古专家与骆天香古今之争的这个具体地点，
名叫霸凌。在中国历史中，霸凌的主人很有名，他是西汉开国皇帝刘邦的第四子，秦皇汉武中汉武帝的祖父，西汉第三位皇帝刘恒。2000多年来，这位中国皇帝的陵墓原本很清晰，但直到考古专家们再次查找后才发现，史书记载的位置有问题。骆天香在《泪编长安志》卷八中写道，霸陵就在白鹿原的凤凰嘴。所谓凤凰嘴，其实是陕西省西安市白鹿原西端面向灞河伸出的一道黄土梁子。为什么叫凤凰嘴呢？如果说咱们俯瞰啊，鸟瞰的话，它本身的地形呢，地形地貌呢，就像一只展开双翅的大鸟啊。然后凤凰嘴伸出的这个黄土梁子，凤凰嘴呢，刚好像一个鸟头的这么一个形状，所以就被叫凤凰嘴。从远处望去，凤凰嘴的外形确实很像一座高大的陵墓。但实际上，骆天香弄错了，它并不是霸陵。其实，就是有悖常理啊。这个呢，这个事情呢，就是不管怎么样，它总算给了一个具体的地点。在常人看来，这样的对错或许无关紧要，但这个判断却花掉了考古工作者们10年的时光。2011年，经国家文物局批准，由陕西省考古研究院、西安市文物保护考古研究院联合组成汉陵考古队，开始了霸陵的考古工作。陕西省考古研究院原院长焦南峰研究员任队长，马永莹被任命为副队长，具体带队在霸陵陵区展开考古调查勘探工作。最初因为有文献记载，马永莹带着考古队直奔凤凰嘴。当时也就没有多想啊，既然有前人的这个文献资料的记载，又有后来的学者的一些调查，实地调查踏勘的一些成果啊，他们都认为在这儿，更何况咱们保护碑啥都在那儿立着，所以我们来之后带着人呢，一头就扎在凤凰嘴，就在那儿做工作。2011年秋冬之际，考古队对凤凰嘴区域进行了实地勘查。在凤凰嘴下方，马永莹看到了10余通古碑。因为长期风雨侵蚀，碑上的文字大多漫画不清。其中一通高大的石碑上有部分文字可辨，碑身中部阴刻楷书“汉文帝霸陵”5个大字。因为汉文帝呢是一个好皇帝嘛，是古代皇帝封建皇帝的楷模，所以说到了后世的这些皇帝呢，一般到了这个重要的这个节气啊，或者说过一段时间呢，什么他都会派大臣呢代表他来祭祀汉文帝啊。明清的时候呢，有皇帝祭祀汉文帝的碑子呢。根据对其他西汉帝陵的调查资料判断，这些石碑多为明清时期所立，这通高大的石碑就是清乾隆年间陕西巡抚毕沅为霸陵立的证明碑，霸陵就在这里。勘探工作立刻从凤凰嘴立石碑的地方开始，
因为这是汉文帝的主墓嘛，对吧？所以说呢，当时呢肯定是霸陵的核心区嘛，所以说我们当时就主要做的。作为考古钻探必不可少的工具，洛阳铲垂直打入地下，不断取出土样，一切按照考古流程有序推进着。考古工作者相信，用不了多久，他们就能在这里找到洛天香记载的霸陵。我们整个钻了之后，然后没有发现。洛天香应该不会记错，乾隆年间石碑也不会写错。考古队决定再探，带了探工呢几十号人，然后探了好几个月，最后呢没有任何发现。这个时候我就觉得很疑惑，我也没有怀疑，但是只是我是觉得很疑惑。那一刻考古专家们只是很疑惑，因为同样在清代，嘉庆年间编撰的《咸宁县志》也指明霸陵就在凤凰嘴。不仅史书将霸陵的所在地指向凤凰嘴，后期学者也这么认为。到了这个上个世纪啊，二世纪初的时候，什么日本的、法国的一些学者，还有咱们国内的一些，就是在建国前一些学者，像什么西北考察团呀、王子云这些学者呢，他们来调查，这个做这个霸陵的调查的时候呢，也是延续前人的这种观点认识，主要呢做的是这个凤凰嘴。勘测没有任何发现。考古队开始在自己身上找原因，会不会是位置太低？史记记载，霸陵山川因其故，无有所改。汉书记载，霸陵因其山，不起坟。关于霸陵，两条汉代记载不约而同的都提到了山。一些现代学者据此推断，汉文帝霸陵应该属于崖洞墓，即在断崖上横向挖洞，形成墓道、墓室。陕西省咸阳市礼泉县有一座九宗山，埋葬着唐太宗李世民与文德皇后长孙氏。这座名叫昭陵的合葬陵墓，就是借九宗山，因山为陵。2011年，昭陵东南方70千米外的白鹿原凤凰嘴，考古队决定由山脚往山腰上勘探。我们当时觉得那就应该在半坡上。然而一个多月过去了，山腰处还是没有任何与墓葬相关的信息。我们整个钻了之后，然后没有发现。山脚下没有，山腰上也没有，霸陵会不会在山顶上？因为这个古代汉代的陵墓呢，它不仅仅是有一个墓室啊，有一个墓口或者啥，它有相关的一些陵园设施、陵园建筑啊，什么祭祀的礼制性建筑。看看啥原因，如果弄不了，然而又过了一个多月，马永宁与考古队员在凤凰嘴山顶近乎地毯式的勘探之后，仍然一无所获。没有任何人工修建的遗迹，而且呢，就是除了没有发现开凿的洞室这样墓穴这样的遗迹之外，就相关的建筑遗迹也没有，就是汉代的建筑遗迹也没有。
这一次勘探，除了凤凰水山脚下的那些明清石碑之外，考古队没有找到丝毫与霸陵有关的信息，没有墓葬，没有遗迹，也没有任何汉代遗存。因为我当时就觉得非常疑惑，就这个时候还都没有怀疑，都觉得有点疑惑，怎么汉文帝的陵找不见了？凤凰水初次勘探的结果完全出乎专家们的意料。有言之凿凿的历史文献，有长久以来的学界认同，为何却没有任何关于墓葬的信息？并且勘探工作已经做得非常细致，为何就是没有发现呢？马永宁将情况汇报给了队长焦南峰。凤凰嘴，我们考古学家已经经过一些调查，确认了霸陵就在这个大的范围以内。这是他也很疑惑，当时我们就商量下一步怎么办。对于我们这个，实话实说，这是这个地方呢是汉文帝的霸陵所在。当时焦院长说是为了保险起见，咱们再做一次。为了保险起见，马永宁对凤凰水又做一次勘探。然而仍旧没有找到霸陵。做第二次之后呢，还是没有发现，就是一无所获啊，没有发现，没有任何发现。这个时候我们就更加这个疑惑了，就这个时候呢，说实话就有点怀疑了，就是这怎么能没有陵墓呢？专家们开始怀疑700多年前的洛天香到底有没有亲眼见到霸陵，那句霸陵在凤凰嘴下到底是不是真的。但是我们当时呢也不敢断然否定啊，因为这种事情你否定的话，那你要有依据呢，要有充分的依据。咱们现在呢就是只是搞不清楚他当时那啥，但是能看到的就是现在的地貌呢是现成的。你们把咱们十几个陵的所有陵园的资料做个表，然后分析，由于二十几个土堆的那个图想办法找一下，就是你要找。要找到充分的依据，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难。是霸陵的葬制太特殊，还是传统的洛阳铲在这里失去了法力？到底当时有没有啥时候？这个家伙是就是非常良好，到现在这儿现在被打一下，我们现在找谁当墓道？没有。专家组综合分析后决定，三探凤凰嘴。这一次勘探，封藏一切传统工具，全部采用现代科技。马永宁邀请到陕西地矿物化探队的技术人员进驻凤凰水。往中间走，往路中间走。他们带来了高科技的物探技术设备。物探技术全称叫地球物理勘探技术，这是地质勘探中用于寻找金属与非金属矿产、地下水等地下资源时使用的技术手段。古老的凤凰嘴将不再有秘密。我们这个方法原理呢，基本上就是和咱们医院这个CT 啊、B 超啊、心电图啊这个原理基本上类似，只是说医院的话，咱们研究对象是人体，我们呢主要就是研究地球，啊，再精确一点说的就是近地表。然后呢，好，就这样插。
技术人员开始尝试地质雷达探测。习惯了，放。走，放。地质雷达是向地下发射电磁波，利用反射回的电磁波来对地下介质进行区分。咱们这个方法用于这个考古勘探，主要是解决就是地下，比方说咱们的墓道、咱们的墓室，或者咱们的陪葬坑，它的一个空间分布，咱们可以通过咱们这个手段来探测目标体的空间分布。如果霸凌珍藏在凤凰髓，即使表面看不见，墓道、墓室这些内部空间一定不会消失。大概这个就是十几天以后呢，他大范围去探，探了之后没有任何发现。即便使用了高科技雾化碳技术，依旧没能找到霸凌。考古队依旧不死心。当时又后来又说是，那是不是这个技术呢有缺陷？他后来就说能不能弄点这个深入地下的。陕西地矿雾化探队又调来第二种勘探设备，高密度电法仪。这很像医院检测的心电图，通过观测地下传导电流分布规律，利用导电性的差异来区分地下不同介质。就类似于咱们到医院去看病的话，医生给咱们做个这个 CT， 再做个核磁共振，两个方法结合起来的话，都是咱们相当于这个探查目标体的这个精度啊、空间分布范围啊、准确度提高了，可靠性提高了。还有第三种科技，顺变电磁仪，观测地下介质电阻率，根据电阻率的不同，了解地质结构。它三种方法就结合起来相互验证，就提高它的准确度。然而在显示屏上，凤凰髓的地下依然没有任何关于墓葬的信息。反正就是折腾了好几个这个技术手段来做，但是最后都没有发现。这些在地矿资源探测中无往不利的高科技设备，在凤凰髓似乎完全失效了。汉文帝的霸凌难道就这样凭空消失了？专家们终于对洛天香的技术产生怀疑。等于说是我们各种手段都用尽了，没有。没有呢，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说怀疑的话呢，这个时候就怀疑的成分就更大了。白鹿原，这片西安市东南的黄土台原，看见过太多往事。其中一件便是700多年前元代方志学家洛天香与21世纪的考古学者们的古今之争。马永莹希望找到那位汉代皇帝陵墓的确切所在。静下心来的马永莹重新对历史文献进行梳理和研究。
突然发现，有一些历史文献并没有提到凤凰嘴。北魏时期，地理学家郦道元所撰写的《水清注》，是中国古代最全面、最系统的综合性地理著作，对研究中国古代的历史、地理有极高的参考价值。《水清注》记载，汉文帝葬其上，谓之霸陵。郦道元在编《水清注》的时候，他曾经提到，说是汉文帝的霸陵呢，在灞水西岸的白鹿原上啊，他记得呢，只是一个大的地望，没有具体的地点啊，只是提了一个大的地望。而生活在汉代的司马迁，在《史记》中，也只是提到了霸陵的名字。司马迁的《史记》，还有东汉班固编写的这个《汉书》，都没有记载，说是。汉文帝呢葬在凤凰嘴啊，他们只是说汉文帝葬霸陵。马永宁发现，这些有关霸陵位置的历史记载有一个规律：距离汉代越近，文献记载的越模糊；距离汉代越远，文献记载的却越具体。而元代的骆天香编写的《类编长安志》，是第一次明确地记载霸陵就在凤凰嘴，而此时距离汉文帝已经过去1000多年了。咱们要认真分析的话，它是不符合逻辑的啊，不符合一般的规律的，因为你这个具体的地点呢，是只能是越是当时的人知道的越清楚，越往后知道的就说是越模糊，越不太确定。但是很有意思的是，霸陵在凤凰嘴的这个说法呢，反倒是越往后啊说的越仔细啊越具体，这个其实就是有悖常理啊。马永宁分析，元代的时候，人们对于霸陵的情况其实已经模糊不清。骆天香之所以笃定地认为霸陵就在凤凰嘴，原因尚不明确。但能够肯定的是，有一些历史记载并不可靠。那么，霸陵不在凤凰嘴，又会在哪里呢？马永宁长期从事汉代帝陵的考古和研究工作。这个环儿应该是在这边，还有一个，刚好是横着的板子镶在立柱上。对帝陵制度非常熟悉，也许从汉代帝陵制度入手，就能寻找到突破口。既然凤凰嘴这边做了半天工作没有收获，我们就移师这个窦皇武陵，我们就一开始呢就以它为这个起点啊为核心，然后在它周边做工作。窦皇后是汉文帝刘恒的妻子，汉景帝刘启的母亲。窦皇后陵有着高大的封土，外形如覆斗，在平坦的白鹿原上格外显眼。顺着窦皇后陵，考古队自信能够找到霸陵。啊，因为窦皇后是汉文帝的这个皇后嘛，而且汉代当时呢，实行的是皇帝皇后合葬同名一穴。在汉代，皇帝与皇后讲究夫妇一体，生死不离。所谓同营异穴，就是皇帝和皇后死后要葬于同一营域，各起一座陵墓。这是汉代帝陵的基本葬制。
按照同名易学的藏志，汉文帝的陵墓应该就在窦皇后陵的附近。可白鹿原上，除了窦皇后陵与刘恒母亲国太后陵外，并没有其他高大的陵墓。窦皇后陵是典型的西汉帝陵。我所谓的典型的西汉帝陵呢，实际上就是啥呢？地上呢都有高大的封土啊。根据我们勘探的情况，一般的封土高度呢，就是这个封土呢都是体量非常大的。在陕西关中平原，帝陵是一道独特的风景。一些帝王的陵墓是一个上小下大的方锥体，就像倒扣着的一个斗，被称作覆斗。一些帝王的陵墓被做成了圆锥形。无论形状如何，原本只要找到封土就能找到霸陵，但是这封土却总也找不到。难道没有封土恰恰就是汉文帝本意？司马迁在《史记》中记载过汉文帝的遗诏，有一段文字这样写道：霸陵山川因其故，无有所改。我的霸陵呢，原来的地貌是什么样子就什么样子啊，不要给我修高大的封土啊，修一个人工的假山啊，不要随便改那个地貌。所以说呢，它等于说是没有封土。没有封土呢，是借着这个白鹿原的原室埋的。原来汉文帝刘恒根本就没打算在自己的霸陵上堆筑封土，但恰恰是这个设计却令考古队犯了难。一座没有封土的帝陵怎么找？就在这时，马永营得到了一条非常重要的信息。哪里一扯头啊，咱们西安市考古院参与的人呢，就提供这个线索呢，就说是他们在2006年的时候，曾经在窦皇后陵的这个西边，大概800米的位置上，曾经发现过一座特大型墓葬。这座特大型墓葬名叫江村大墓。考古队立刻对这座大墓展开勘探。洛阳铲不断冲进更深层的土壤，探孔的深度继续下降，不断超越探干的极限，7米、8米、9米，终于墓葬的影子出现了。结果我们发现以后，首先一个，它的墓葬规模很大啊，墓葬边长呢70多米，然后更关键的是啥呢？是它的这个墓葬形制呢是顶级的这个配置啊，顶级的这个，当时按这个级别的话是最高等级的。江村大墓，墓葬边长70多米，墓葬规模大大超过一般汉墓。同时，江村大墓也没有封土。符合汉文帝霸陵山川因其故无有所改的初衷。那么江村大墓就是霸陵吗？我们当时就觉着这个墓有可能是汉文帝的陵。为什么讲有可能呢？咱说那个啥一点，这个考古毕竟是一门科学，那你还是要有严密的这个逻辑推理的啊，有科学依据的。要将有可能变成确定，考古队需要更加详实的依据。把那个土啊，尽量的弄细一点，稍微挖薄一点，大碎一点，咱要看看土里边又没有饱含物啊。这个现在这边刀头了没有？没有啊，倒着。很快，考古队员发现，江村大墓不仅大，而且还有4条墓道，形状
为亚字形。你从这个俯瞰，从外形上看呢，它很像过去咱们繁体写的那个亚字啊，亚洲的亚字。所以我们这个考古上边呢，一个术语呢，把这种四条墓道的墓呢叫亚字形墓啊。我们就觉得这个亚字形墓呢，在汉代的时候都是皇帝皇后才能用的形制啊，一般的臣民是不能用的。有着如此高的等级和规模，江村大墓是否会是汉文帝的霸陵呢？专家们还是不能确定。就在此时，一个盗墓案的破获给考古队带来了新的线索。2017年11月，陕西公安机关破获了一个系列盗墓案，追缴涉案文物1100余件，其中有一套非常珍贵的青铜编钟。接到陕西省文物局文物鉴定中心的电话后，马永宁和翰林考古队专家组组长焦南峰立即赶去进行了鉴定。当时公安局拿来的时候，当然就用个纸箱子什么就拿来，但是把那个东西呢在地上这个摆开之后呢，一看，我一看那个文物呢非常精美。尽管他们早有心理准备，但当亲眼看到那套青铜编钟时，还是无法抑制内心的激动。说实话，我在杨陵呢这个发掘了那么多年，另外一个西汉帝陵，其他帝陵也做过一些考古工作，但是真的是我自己亲手发掘的文物呢，应该说是基本上没有这么好的。编钟共有12件，由大到小依次排开，警方一同追缴回的还有3件青铜挂钩、一根玉制的绿管、2件敲击工具。显然这是一套完整的编钟组合。1978年，在湖北随州雷古墩出土的曾侯乙编钟，是中国迄今发现数量最多、保存最好、音律最全、气势最宏伟的一套编钟。墓主人曾侯乙是战国时期曾国的国君。然而，相比曾侯乙青铜编钟，2017年马永宁眼前的这套编钟全部鎏金。这种就是鎏金的铜编钟呢，我真的是第一次见。我当时觉得，当然他们那个有些地方呢还没有锈蚀，金光闪。鎏金编钟震惊了考古界，因为所有人都清楚这套鎏金编钟意味着什么，也在急切地寻找着它出现的地方。盗墓贼自己交代，这就是从白鹿原的这个江村大墓这个附近盗出来的。鎏金编钟、江村大墓、白鹿原，冥冥之中马永宁似乎觉察到了什么。我们当时呢就觉得这应该是与这个江村大墓与霸陵有关系的一个。在陕西中部关中平原上，埋葬着11位西汉皇帝，他们的陵墓高耸在大地之上，以帝陵的名义穿越历史，直到今天。然而考古工作者在勘察后却发现，11位皇帝却只有10座封土，少了1座。怎么汉文帝的陵找不见了？消失不见的是西汉第3位皇帝汉文帝刘恒的霸陵。汉文帝刘恒的一生充满传奇，一连串的偶然与必然成就了他非凡的功绩。文景之治更是中国历史上屈指可数的盛世华章。
然而，这样一位成就斐然的皇帝，却将自己的陵寝隐藏进重重迷雾之中。史书原本对汉文帝的霸陵有过明确记载，位置就在西安市东郊白鹿原上，一个名叫凤凰嘴的地方。但考古工作者在这里找了很多年，却发现史书记载的位置有问题。等于说是我们各种手段都用尽了，没有。马永宁，陕西省考古研究院研究员，长期从事西汉帝陵考古研究，曾参与汉高祖长陵、汉景帝杨陵、汉武帝茂陵等考古工作。这十年间，他带着考古队一直在寻找霸陵，而实际上，寻找霸陵工作很早就已经开始了。上世纪八十年代初，中国社会科学院考古研究所的刘庆柱、李玉芳就对霸陵做过细致的考古调查和测量，这为此后的霸陵考古奠定了基础。汉文帝的霸陵不在凤凰嘴，又会在哪里？继续翻阅史料，司马迁在《史记》中曾记载过汉文帝的遗诏，有一段文字这样写道：“霸陵山川因其故，无有所改。”我的霸陵呢，原来的地貌是什么样子就什么样子，啊，不要给我修高大的峰土啊，修一个人工的假山啊，不要随便改那个地貌。所以说呢，它等于说是没有峰土，没有峰土呢，是借着这个白鹿原的原势埋的。没有峰土，没有标记，从何处寻找？史记虽然记载霸陵就在白鹿原，可这片西安境内最大的黄土台原足足有200多平方千米，一寸一寸的翻找显然不可能。由于长期从事汉代帝陵的研究工作，考古队队长马永宁对汉代帝陵制度非常熟悉，于是他将目光投向白鹿原上的窦皇后陵。啊，因为窦皇后是汉文帝的这个皇后嘛，而且汉代当时呢实行的是皇帝皇后合葬，同营异穴。所谓同营异穴，就是皇帝和皇后死后要葬同一营，也就是说，汉文帝的霸陵就在窦皇后陵的不远处。可这不远处又在哪里呢？就在此时，考古队获得了一条重要信息。朱墓始在，就在这个河道附近中吧。几年前，西安市文物保护考古研究院在白鹿原上曾发现过一座没有封土的特大型墓葬。它的墓葬规模很大啊，墓葬边长呢70多，当时按这个级别的话是最高等级的。这座特大型墓葬名叫江村大墓。江村大墓不仅规模很大，还有着4条长长的墓道。从外形看，很像繁体字的亚字。江村大墓是亚字形，这是顶格配置啊，当时的这个最高级别的这个墓葬形制啊，只有皇帝皇后。帝后才能享用的亚字形特大型墓葬。地面无封土，
距离窦皇后陵仅有800米。这些信息不约而同地将江村大墓指向汉文帝的霸凌。但面对如此多的证据，马永宁却不敢轻易下结论。你要问有没有更直接的证据，其实要说的话，所谓更直接的证据就是咱们的发掘或者调查勘探是不是挖出来了，或者说发现了这个带有霸凌两个字的文字性的文物。考古队希望找到最直接的证据，证明霸凌。上世纪末，马永宁曾参与过汉景帝杨陵的考古工作。当初，每个人都知道他们在发掘杨陵，但直到一些瓦片的出现，才将杨陵确认，信息公布于众。有戳记，戳记有三个字，前两个字就是杨陵，什么第三个字到现在不太清楚，也没有认清楚，但是它出现了。另外一个，我们在汉阳陵的东边发掘它的陵邑的时候呢，结果呢，从陵邑里边出现了"杨陵金镶，杨陵金制"这样的瓦当，这都是直接的证据。考古是一门严谨的科学，所有推断要遵循严密逻辑，以及直接证据。但是，霸凌呢，很遗憾，到现在没有这样的证据。2017年，经国家文物局批准，马永宁带领考古队对江村大墓展开正式的发掘。然后就是第二天咱来看，没有人在大动。咋以后一感觉有东西，然后他就打开啥。他希望找到更直接的证据。这现在钻的啥？启明物，这一套启明。启明物，倒地了没？倒地的。有啥情况吗？好嘞。你这图是这个。这个圆上面还是有点，对，圆上比它管那说明这还是应该是地下有东西。经过持续不断的勘探，考古队员发现，在江村大墓的外围，竟然有100多座外藏坑。后来我们在这个墓葬探清楚之后，又在墓葬外围。又有了更惊人的发现，结果呢是在墓葬外围呢，发现了这个围着这个墓葬呢一圈排列了110多座这个陪葬坑啊，我们呢叫外藏坑。眼前这一座座土坑，在2000多年前。曾放着一个个大木箱，他们的专业名词叫外藏椁，椁中放置不同的随葬品。2000年之后的今天呢，咱们这个关中呢半干半湿的一个黄土地带呢，这种木椁留存不下来，所以说呢，这个木椁呢全部腐朽了，就成了一个坑的形状。110多座外藏坑。紧紧围绕着江村大墓，这样的景象，马永宁在汉阳陵发掘时也曾遇见。在汉景帝杨陵的主墓外，也有80多座外藏坑。此时，马永宁很清楚，如果江村大墓就是霸陵。这110多座外藏坑，可不仅仅是放置随葬品那么简单。外藏坑，它并不是简单的埋藏的所谓的这个生活物资啊，陪葬品。实际上，外藏坑呢，在这个西汉帝陵里边，它有特殊的意义。
它象征的是地下官署机构。官署是治理国家的运行机构。视死如是生的古人相信，人在死后会进入另一个世界，生前有什么，死后也该有什么。江村大墓周围110多座外藏坑，或许埋的不是简单的随葬品，而是墓主人生前的身份象征。所以说你想想，如果是地下官署机构代表这个中央三公九卿的话，而且是就是这些中央的三公九卿呢围着这个陵墓，这个陵墓转一圈，你想想以陵墓为中心，那陵墓中心的人是谁？只能是领导三公九卿的人嘛。那这个人当时是谁呢？只能是皇帝。答案很简单，如果江村大墓是霸陵，埋葬在主墓室的只能是不见封土的汉文帝刘恒。实际上这就是突出一个中心啊，这个所有的官署机构的官员呢都围在皇帝的周围。但此时考古专家们还是不敢立即确定，你要有依据呢，要有充分的依据。所以说现在就是这批坑，当然现在是江村旁边发现这批坑，也就是西汉帝陵整个的偏的正的这个，就是把所有的方向没有规律，有没有规律？这个有待于咱这边研究，就是要把其他的西汉帝陵认真，你们下来把这个再认真查一下啊。考古专家们认为，单凭数量巨大的外藏坑，仍不足以下定论。他们需要更多的证据。2017年11月13日，江村大墓周围的8座外藏坑正式进入发掘阶段。但很快，考古队员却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OK， 哎呀，漂亮！江村大墓已发掘的陪葬坑中，出土的东西以铁器、陶器居多，却没有发现贵重的金银器。这似乎不符合一位皇帝的身份。2011年，江西南昌海昏侯大墓开启考古发掘，墓中金银饰品、精美器物让人目不暇接。汉文帝刘恒是西汉第三位皇帝，海昏侯只是一个列侯，而且两人去世时间相距不到100年，随葬品规格相差如此悬殊，考古专家们却认为很正常。是因为汉文帝本人呢是一个节俭皇帝。西汉初期，这个新建立的国家刚刚结束长期战乱，社会经济凋敝，人口衰减。汉文帝刘恒与他的儿子汉景帝刘启不时对全国减免田租，对周边敌对国家也不轻易出兵，维持和平，以免耗损国力。几十年后，轻徭薄赋、与民休息的政策获得回报，国家得到恢复并且迅速发展，史称文景之治。
汉文帝本人也十分节俭，希望以自己为表率，缩减国家开支，贵族官僚不敢奢侈无度，从而减轻百姓负担。这样的表率一直持续到他死后。史记记载，汉文帝临终前要求不许把金银珠宝埋入地下，陪葬器皿一律使用瓦器，尽一切可能做到节省。江村大墓外藏坑中没有金银器，似乎印证了汉文帝霸陵无葬的记载。此时考古专家们越来越坚信，江村大墓很可能就是埋葬汉文帝的霸陵。我们当时就觉着这个墓有可能是汉文帝的陵。为什么讲有可能呢？咱说那个啥一点，这个考古毕竟是一门科学，那你还是要有严密的这个逻辑推理的啊，有科学依据的。考古队还在积累着证据。2011年11月，在对窦皇后陵勘探时，考古人员在窦皇后陵与江村大墓之间意外地发现了一座小墓。现在南边那个坑边在那，就你说那个长坑，从这儿到南边我个到底有多远？16、17、18、19，北边多少？35米是吧？这座小墓呈甲字形，全长近60米，墓室边长19米，墓道朝向东边，正对着窦皇后陵。考古人员判断，这是一座嫔妃复葬墓。要不然就是把这儿给他留。这个陪葬墓在整个江村大墓和窦皇后陵的那个大陵园之间，就是按照西汉的一些礼制，我们通过文献的查找，西汉的皇帝呢，他的这个除了皇后之外，其他的妾都称为夫人。并且根据此前我们在汉元帝的卫陵、汉元帝的懿陵勘探的情况，在这个大陵园里面都有多多少少的这种陪葬墓。作为皇帝，汉文帝刘恒自然也有不少嫔妃。对于自己的嫔妃，文帝显得很仁慈。他在遗诏中允许自己死后嫔妃可以再嫁，有家的可以回家，无家可归的也可以守灵。江村大墓旁嫔妃复葬墓的发现与史记的记载相互印证，这又是一个有力的证据。但是考古专家们还嫌少，要确定江村大墓就是霸陵，这些证据还是不够。所以我的意见是啥呢？就说是不行的话，恐怕还得再往大里扩。对，这样的话，这样子等于是把这个探访整个扩大了一倍、两倍。啊，行，这样子可以。那行，那我回去就把这。马永银和同事们将勘探范围向外扩展，希望找到更多的证据。2011年底，在江村大墓西侧，考古队员发现了一段核卵石铺设的遗迹。这些核卵石排列整齐，清晰可见，长度有400多米。显然，这是人工所为。那么，这个铺设遗迹实际上是，它是由两块，就是遗溜两侧的这个约直径约三十多厘米长的砾石，就是核卵石，铺成了约1米3到1米5左右宽度的这么一个
线性的这么一个遗迹，中间呢由六至七块左右的这个河卵石，大小不等的河卵石平铺而成，形成一个界限的一个遗迹。考古队员通过比对发现，这些河卵石来自白鹿原脚下一条著名的河流——灞河。发源于秦岭的灞河，原名滋水。秦汉时，灞河上曾架有木桥，名叫灞桥。灞桥不仅连接着长安东城各主要干线，更是关中交通要处。今天的西安市灞桥区，就是因为这座桥而得名。灞河中的河卵石为何会铺在了白鹿原上？宽度一般都是在1米3到1米5之间，它中间是由5到6块这样的河卵石平铺而成，形成长条形的这个遗迹，有东西向，有南北向，基本上是围绕江村大墓的墓园围绕起来，是一个正方形的。一个用河卵石铺成的正方形，将江村大墓围在正中，它是围着这个江村大墓转了一圈，等于形成了一个陵园。这个正方形是什么呢？它与江村大墓有着什么关系？它的意义呢，跟那个这个陵园，跟其他的陵园拿夯土夯起来的墙的意义是一样，它就是一个陵园的标识，陵园的边界啊，是这样子。古代皇帝的墓葬不止建在地下，地面之上还有寝殿、便殿、灵庙等大量建筑。这些建筑会被围墙围住，围墙里面就是陵园。但问题也随之出现，如果江村大墓是霸陵，为什么不采用关中地区最常见的夯土围墙呢？之前的高祖长陵、惠帝安陵，包括后期的杨陵、茂陵，都是夯土铸就的原墙啊。因为咱们这个关中平原嘛，就是黄土高原嘛，本身那个土呢啥，黄土的这个直立性又好，所以大部分的建筑都是黄土铸成的这样的夯墙。顺着河卵石围墙，考古队员视觉了一条50平方米的探沟，他们希望找到熟悉的夯土。没有这个夯墙的这个遗迹，它就是一个铺砌的平平的一层的这个石头。没有夯土，原因何在？马永宁望向那位2000多年前的汉文帝，或许在他身上能够找到这种特殊围墙的来由。史记记载，汉文帝不仅要求他的陵墓放弃高大的封土，其他各项也要尽量节省。那个卵石呢，是自然生成的，在灞河这儿就有石头啊，从那儿弄上来之后呢，然后我围着铺上一圈，是不是比那个夯土墙要省工省力的多？所以说也是一个节省的一个表现啊。既然陵墓连高大的封土都省了，从灞河中运出现成的石头做陵园的围墙，或许也在情理之中。考古队员将其称为石围界。如果江村大墓就是霸陵，这石围界的设置也符合史记中豫魏省吴凡明的记载。江村大墓石围界的视觉早已结束，村民重新在土地上种起了樱桃树，
而距离江村大墓不远处的博太后陵，同样也发现了相似的石围界遗迹。而关于他的视觉正在进行中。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呢，是我们博太后南陵的一个视觉点的一个解剖点的现场。视觉出来的结果其实跟这样的一个石碑界有一些比较相似之处，它都是由砾石组成两边的这么一个边，就是石碑界的边，中间用鹅卵石平铺起来。通过博太后陵园相似的鹅卵石围墙，我们似乎可以看到那个与民休息的帝国正在从上至下积蓄力量。白鹿原上了解了江村大墓石围界的缘由，考古队员仍没有放弃这条石墙，开始在附近探索。土里边一些东西，一些小东西啥的，咱注意。不久之后，他们在西墙外有了新发现。这是干啥的？这是板瓦。长生无极，意思是长寿没有极点，永生的意思。长乐未央，意为快乐的没有止境，快乐无边。这样的愿望常常被烧制在汉代的瓦当上。汉代当时的建筑塌了之后呢，二次堆积的这个瓦片，这些东西呢，这是铺地砖，这些砖是干啥呢？当时就是规格高的这种建筑，它铺地啊。这是铜瓦啊，铜瓦，对对，是这是啊，这边的这是板瓦，这是铺地砖，那是铜瓦，这是瓦当的残片。板瓦、铜瓦、铺地方砖都是建筑材料，但它们并不是普通民居留下来的。那么在石围界的外面会是怎么样的建筑呢？石围界的外头呢是阙门，是门阙啊。这个门阙结构呢，根据咱们现在钻的遗址来看，是建这个建筑呢气势很宏伟。阙，夹门而建，是宫殿、城垣、祠庙和陵墓前对称建制的高台建筑物，因此也叫门阙或阙门。早在之前汉景帝杨陵的考古中，考古队员就曾发掘出南门阙的遗址。汉阳陵呢，在这个陵园圆墙连接的这个每面这个陵园的对着风土正中的位置呢，也都有门阙建筑啊。所以说呢，从这儿来看的话，这些配置呢，也都是皇帝陵的配置啊。如果江村大墓就是霸陵，考古人员推测这座陵园也应该有东西南北四座门阙，而此处或许是朝西的门阙。我们根据勘探成果来讲呢，我们觉得这个陵墓至少是一个顶级配置。那你当时的顶级配置，那这当是皇帝吗？但是我们还不敢断然下这样的结论。证据越来越多，但考古专家们仍是不敢下结论，因为发现了一个新的问题。如果江村大墓就是汉文帝的霸陵，为何那条鹅卵石围墙只围住了汉文帝的陵墓，而把窦皇后陵隔在了外面？这显然不符合汉代帝陵同营异穴的制度。但是汉文帝这很奇怪的是，他怎么会没有前期的大陵园，可是有了后期的小陵园，就是让人觉得很突兀。按照马永宁的理解，汉文帝这样一个崇尚礼法的人，一个古代封建皇帝楷模，怎么可能把皇后的陵墓与自己隔开呢？那么
更外层应该还有一圈陵园围墙，围住了江村大墓和窦皇后陵。勘探调查的范围再一次扩大，考古队不断在江村大墓周围进行走访，询问当地群众是否看见过古老的夯土墙。功夫不负有心人，终于在2020年，考古队找到了一丝线索。你过来看看，这个到这儿来看。对，你看，哎，你看，这个夯土非常好。那是一处断崖。因为这块老百姓平整土地的时候，可能把这给削掉了一块，结果这个断崖暴露出来，这个夯土呢非常的好啊。一层一层的啊，这个夯层的这个厚度呢，大概有这个，我看这样子大概有个6-7公分、7-8公分，不到这个10公分的样子啊，一层一层的，非常的这个明显啊。考古队连忙在这里进行了视掘，果然发掘出一段完整的墙体。平面上面的夯窝呢非常明显啊，一个一个的夯窝非常明显啊。当时发掘的情况还是就是充分验证了这个外安墙的存在。顺着夯土墙的延长线继续探寻，考古人员发现了更长的夯土墙遗址。我们的探工呢顺着这个发现的这个夯土的线索呢，然后两边呢追以后，后来发现这个墙呢很长，有1000多米，追了1000多米。它这个墙体呢，整个是把这个窦皇后陵和江村大墓呢包在了一起。包围江村大墓与窦皇后陵的围墙终于被发现了，他们同在一个大陵园中。等于说江村大墓和窦皇后陵呢是在一个大陵园啊。我们讲，汉代的时候皇帝皇后合葬的是同音异穴。你既然在一个大陵园里边，那就是去同营嘛，然后异穴个人起一个坟头，个人修一个坟墓，这明显的是夫妻俩，这肯定是汉文帝，是吧？当时这个外头呢有一个单独的坑，大坑在这儿，然后呢。至此，考古专家们终于可以确定，白鹿原上的江村大墓就是他们苦苦寻找的霸陵。江村大墓的墓主人就是西汉第三位皇帝汉文帝刘恒。公元前157年，汉文帝刘恒驾崩，长眠于白鹿原的黄土之下。司马迁在《史记》中第一次记载他的陵墓，却并未给出确切的地点。北魏时期，地理学家郦道元在《水经注》中记载，霸陵在白鹿原上。到了元代，方志学家骆天香在《泪边长安志》中写到霸陵就在凤凰村。随后，这个错误的位置成了人们的共识。直到清代，人们仍对此深信不疑。朝廷要员在这错误的位置立起石碑祭祀汉文帝。2001年，江村大墓被盗，文物流失美国，中国外交部门极力追缴。2003年，相关文物回到陕西。2011年，马永宁带领考古队开始寻找霸陵。那时他46岁。10年后，2021年12月14日，中国国家文物局召开考古中国新闻发布会，马永宁和同事们的研究成果被公布于众，确定陕西西安白鹿原上的江村大墓就是霸陵。从1966年到2021年，55年的时间，
从抢救性发掘到全面调查，几代考古人风餐露宿，踏破荆棘，接力探寻，一个尘封了2000多年的历史之谜终于被破解。